黑姐，你我们第一次合体，你看多难得、欸，第一次合体，你要带来什么样的歌曲？我从来没看过这样的体贴的查甫啦。啊，哪讲？那裙这长，你给我看一下。不是呢，因为安那，你知道，因为你嫁阿公，我惊你人会吃醋。我人做大方。真的哦，啊，你既然都安尼讲啊，我就免忧愁，我家己来啊。啊、哦，是是是。好，安尼我看到，安尼就好啊。我讲真的，到今嘛是，到今嘛是，那我不爱娶，你知无？你看，有的女人就拍剃头的，无甲砍袂使，啊甲砍去讲凊彩安尼就好啊。安尼要叫我那对无吼？出道这久啊，你敢有甲我砍过？我讲哦，我若当初是你出道，那我砍的，今仔日你安就换人咯。好死啦！无啦，我唔是讲我啦，我是讲迄个。啊，要唱歌。啊，迄个咱头一摆合作呢，难得呢。嗯。咱伫电视嘛，嘛合作过。第一摆黑头太平。真的。啊，要带来什么款的歌曲？你有期待不？哎。有哈。要祝福大家，什么歌曲？无缘的结局。什么？头一摆合作的无缘的结局。啊，我就这样啊。连音控都听袂落去，已经放落去。第一首是无言的结局，第二首呢？甜蜜蜜哦，甜蜜蜜的歌。哦，甜蜜蜜的歌。相当金桃。相当金桃了哈，来掌声，谢谢。曾经是对你说过，这是个无言的结局，随着那岁月淡淡而去。我曾经说过，如果有一天我将会离开你，脸上不会有泪滴。但我要如何如何能停止再次想你？我怎么能够怎么能够埋葬一切回忆？当我再看看你。当我再说爱你，别将离别离去。分手时候说分手，请不要说难忘记，就让那回忆淡淡地随风去。也许我会忘记，也许会更想你，也许就留在太平。不行啥啦，不行情侣呀、啊。好，我们要摇一下。用掌声来祝福我们一下啦，来看你，谢谢。相知好难无离，我的孤单。想你干枯我满
爱你的心，你敢会知金曲歌王歌，我们太荣幸了吧！金曲歌王歌后同台，谢谢美人姐，首次合作就献给太平了，谢谢志豪，谢谢，哇，谢谢、欸，我们先一个热情的尖叫声，给我们这个独家的搭档，好不好？只有这里有，真的，别的地方看不到，你太感动了，对呀、啊，我出得，应该论尊讲起来哈。欸、差不多二十档啊，差不多啊，我二十档，唔乜同体鬼，同体同台吧，同台啦，同体未使啦，同体应该比我大声嘛，同体的，你刚刚无声好听、哦，没有啦，因为在台上，不会啦。